什么？数据传输出问题了？哎呦，可是我已经在回家过年的路上了。车上的男人叫阿明，因为口罩的原因，他已经整整3年没有回家过年了。一想到家里年迈的父母，阿明就归心似箭。为了今年能顺利回家过年，他特意提前一个月安排好了工作，一路飞机转火车再转汽车，颠簸了近10几个小时，他终于坐上了开往家乡的客车。阿明的家在一个偏僻的小山村，父母都是农民，辛苦劳作一辈子，供儿子读上了大学。阿明也很争气，在一家上市企业工作，父母总算能安享晚年了。但是还没到家，就接到了领导的电话，设备传输突然出故障，需要他立马赶回公司。但是他已经在回家的路上了，一边是思念已久的亲人，一边是老板不停的催促，他只能无奈的叹了口气。你让他们先检查服务器，我赶明天早上最早的班车回来。阿明提着礼物推开家门，老母亲激动的上前，儿子回来了。爸，老两口看着几年未见的儿子，嘴里念叨着瘦了瘦了。母亲问他这次回来待几天，阿明却哽咽的说不出话，只能借口说公司出差，这才顺路回家看看。老两口怕儿子冻着，让他赶紧进屋暖和。晚上母亲煮了一桌子丰盛的菜，老两口顾不上自己吃，你一筷子我一筷子，不停往儿子碗里夹菜。难得你过年回来一趟啊，明儿早就要走。阿明无奈的表示，公司确实有急事，明天必须得回去。就不能跟领导商量商量？这大过年呢，你说。父亲不想儿子为难，连忙打住了话题，他让儿子不用担心家里，年轻人还是要以事业为重。这回来就好，是吃菜吃菜。母亲低下头不再说话。晚上父子俩坐在一起下象棋，一旁的母亲也没闲着，一边给儿子削苹果吃，一边自责地表示，阿明这次回来的太突然，早知道就提前准备点好菜，这难得回来一趟，饭也没吃好。阿明嘴上说着没事，反正还有下次。特喜欢吃您包的那个酸菜馅饺子，下次啊，我一定吃个够。本来只是随口一说，母亲却记在心里。他已经快70了，再过几年说不定就干不动了。趁着现在身体还算硬朗，包一回少一回。眼瞅着时候不早了，母亲催促着阿明赶紧睡，明天一早还得赶5点半的车。零下30度的寒冬腊月，70岁老太打着手电，在满是积雪的小路上徒步翻越10几公里，只为给熟睡的儿子包上最爱吃的饺子。深夜，他敲响三妹家门：“大姐，你什么事？大宝回来了。”我得给他包个酸菜饺子，我那个酸菜没挤好，先从你这拿点。儿子只是随口一说，特喜欢吃您包的那个酸菜馅饺子。但老母亲记在心里，等儿子睡着了，他换上外套准备出门。儿子回来的太突然，自家酸菜还没自好，隔壁街坊邻居家倒可以借，但是味道不对，还是自家的口味好。于是他深夜步行10几公里去邻村的三妹家。妹妹心疼大姐，让她进屋坐坐，可老太拒绝了，她还要赶着回家包饺子。儿子只回来待一天，明天早上5点半就要坐车离开，他必须赶在之前先把饺子煮好。雪天路滑，天又黑，老太太的每一步都让人看着揪心，生怕下一秒不小心摔倒。好在顺利回来了，老两口小心翼翼点上蜡烛，这样就不会太亮，吵得睡觉了吧。老太太还不放心，又把窗帘拉上。老父亲端着肉馅来到院子，外面寒风阵阵还在飘雪，担心切菜声吵到儿子，老人蹲在屋外剁肉馅。老太太处理好酸菜，又开始擀面团做饺子皮。老两口忙活到4点半，总算把饺子包好了。房内儿子正在熟睡，房外父亲累得瘫坐在椅子上，他们不敢睡着，生怕耽误了儿子出发。窗外传来一阵鸡鸣，锅里咕噜咕噜响，睡梦中的阿明被香气唤醒，他戴上眼镜起身，桌上摆满了饺子，老两口正围在灶台前煮着热气腾腾的饺子。哪来那么多饺子呀？母亲招呼儿子坐下，一旁的父亲捞起锅中的饺子，阵阵热气模糊了父母的脸，但藏不住他们脸上的笑容。这不单单是一碗饺子，更是父母深沉的爱。阿明夹起一个饺子放入嘴中，是记忆中熟悉的味道，是母亲的味道，更是家的味道。不知不觉间热泪盈眶。吃完饺子，阿明也要走了，母亲在一旁收拾碗筷，一不小心摔在了地上。阿明连忙上前帮忙，却看见母亲的手抖得厉害。老太太说自己没事，阿明还想追问，父亲打断了他的话，催促他赶紧收拾行李，不然一会赶不上车了。边说边打开衣柜，想帮儿子拿衣服。阿明让爸爸休息，自己可以收拾。可是衣柜里突然掉出一本病历，父亲见状赶紧捡起来，想要塞进裤兜里。儿子追问病历是谁的，父亲只能无奈叹了口气，轻声把儿子叫了出去。他掏出口袋里的病历，你妈得了帕金森，怕你担心影响工作，没告诉你。望着母亲操劳的背影，阿明心酸不已。母亲捂热双手，轻轻抚摸儿子的脸颊。老两口依依不舍地送走了儿子。对于年逾古稀的老人来说，每一次见面都可能是最后一次。汽车很快就到了，阿明正准备上车，一对母女走了过来。女儿捂热双手摸上妈妈的耳朵，也让阿明想起了自己的童年，和母亲在一起的点点滴滴，陪自己玩雪，照顾生病的自己，为她织毛衣，为她煮饺子，和母亲相处的回忆涌上心头。妈妈，我想和你一直在一起。
女孩的话把她拉回现实，也让她的心久久不能平复。她想起临别前母亲依依不舍地抱着她，老两口望着儿子离去的背影，那欲言又止的告别。你走吗老婆？阿明似乎想通了什么，他掏出手机拨通电话。陈总您好，我小王，我妈身体不太好，我想在家多陪陪她。数据传输的事儿，我让朋友过来帮忙处理。门外传来熟悉的声音，老两口有些不可置信。他们推开房门，看到了儿子的身影。你怎么又回来了？你公司不是有急事吗？没事，我托朋友啊去公司帮忙了，这次就不走了，留下陪你们。老两口对视一眼，母亲激动地流下泪水，阿明心疼地擦拭掉母亲眼角的泪。今年换我包饺子给你们尝尝。一家人围坐在一起，阿明看着父母幸福的样子，觉得留下来陪伴家人是他做的最正确的决定。过完年后，阿明把父母接去了身边住，还带着母亲去医院检查。你母亲的状况是越来越差，有时间多陪陪她。我没事儿，你们爷俩呀瞎操心。可是操劳了一辈子的老人突然闲下来了，心里又有些怪不舒服。母亲想要为儿子儿媳做一顿好点的饭菜，一大早就拉着老伴上街买菜。这下好，又大又鲜，儿子肯定爱吃。回去的路上，老太太却突然摔倒了，她的病已经越来越严重了，现在就连走路都困难了。精心挑选的橘子掉了一地，老人颤颤巍巍捡起来。儿子儿媳下班回来，正准备和老两口打招呼，却看见一向干活麻利的母亲颤抖着手努力想包好饺子。她还不知道自己的病情，真是人老了不中用，这连饺子都不会包了，怎么这么难看呀。阿明的眼眶红了，老伴用力握住妻子的手。桌上的饺子虽然难看，却饱含父母的爱。不知不觉间，父母在渐渐老去，而我们已长大成人。不管我们遇到了什么困难，父母永远是我们坚强的后盾。你还记得有多久没有给父母打过电话了吗？我们总是以工作忙没时间，还有各种理由去推脱。其实父母需要的真的不多，他们一辈子最大的心愿就是希望你过得好。我们把很多的时间留给了别人，用来陪伴父母的时间却很少。趁父母未老，多爱他们。也许明年，也许今后，他们是否还在你的身边，一切都只是未知。世界上最不能等的事，其实是孝顺。所以多点时间陪陪他们，多和他们说说话。他们是世界上最爱你的人。